磁铁十元，吸不起来。磁铁铅笔吸不起来。磁铁葡萄，我没有看到它。嗯，葡萄动起来了，哇哦！试试看谁能让铁环立在桌面上。燃烧过的火柴竟然有磁性。笔芯碰到磁铁竟然转动了。锁定这集拆科学，带着大家一起来认识磁力特性变变变，等你一起来发现。哇！